我们来学写一些动物的名称。嘿嘿，嘿，虎 ，Tiger， 虎 ，Tiger。虎 ，tiger， 老虎跟龙都好威猛。来看看龙字是怎么写吧。嘿，龙 ，dragon， 龙 ，dragon。龙 ，dragon。好，下次见喽。